一位男子在自家发现一处奇特的鸟巢，不仅结构特殊，竟然还藏着蛇的蜕皮、人发以及一条金链。他没有占为己有，而是善意的拍照上传，希望能够物归原主。怎料却疑似引来不怀好意的人强行破坏，金链不翼而飞，鸟巢也遭受到严重损坏。所幸鸟妈妈未曾放弃，依旧努力修复、维护生命，最终顺利孵化一窝小鸟。这段经历，那男子感叹，也希望大家可以作为借鉴。希望大家可以在处理每一件事情都值得我们多一点思考，多一点智慧。